在指望中要喜乐，在患难中要忍耐，祷告要恒切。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让我们一起从座位上起立，我们一起敬拜我们的神。哈利路亚！我们一起来赞美我们的神。让我们一起拍手，一起来赞美我们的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前来敬拜永远的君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主荣耀降临，荣耀尊贵，能力权柄归于你。你是我的救主，我的救赎，荣耀尊贵，能力权柄配你。你是配的，你是配的，你是配的，我的敬拜。哈利路亚！神是配得我们敬拜的，阿们吗？阿们。让我们用更大声一起来赞我们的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前来敬拜永远的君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主荣耀降临，荣耀尊贵，能力权柄归于你。你是我的救主，我的救赎，荣耀尊贵，能力权柄归于你。你是配的，你是配的，你是配的，我的敬拜，荣耀尊贵，能力权柄归于你。你是我的救主，我的救赎，荣耀尊贵，能力权柄归于你。你是配的，你是配的，你是配的，我的敬拜，荣耀尊贵，美丽无比，神的儿子，耶稣我的主，荣耀尊贵，美丽无比，神的儿子耶稣，我的主，荣耀尊贵，能力权柄归于你。你是我的救主，我的救赎，荣耀尊贵，能力权柄归于你。你是配的，你是配的，你是配的，我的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阿们吗？阿们。他是无所不能的神，让我们一起来赞美他。哈利路亚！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铺张云彩当遮盖，夜间是火亮光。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在干旱之处使水流成。我们要欢呼，我们要欢呼，诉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诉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
们行了大事。他命令狂风止息，那波浪就平静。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张开双手，我们就得抱住。我们要欢呼，我们要欢呼，诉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诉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我们再次，我们要欢呼，我们要欢呼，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诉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诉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诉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来，让我们用掌声归于我们在天上的大能的主。哈利路亚，阿们。亲爱的神主耶稣，感谢你，让我们能够有机会来到你的殿中，一起参加就是祷告会。耶稣，因为我们真是要常到你面前祷告，求你的力量降下在我们身上，与我们同在，赐给我们力量。还有让我们满心的感谢你。我们的祷告奉到圣祈求，阿们。祷告，因为我渺小。祷告，因为我知道我需要明了你心意对我重要。已假装不了，祷告，因为你的爱我需要，你关怀我走过的，你都明白。其实我只想要对你说，因你比任何人都爱我，痛苦从眼中流下，我知道你为我擦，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主耶稣，今天我为你活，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你恩典够我用。因为我渺小，祷告，因为我知道我需要明了你心意对我重要。祷告，已假装不了，祷告，因为你的爱我需要，你关怀我走过的，你都明白。
只想要对你说，以你比任何人都爱我，痛苦从眼中流下，我知道你为我擦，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主耶稣，今天我为你活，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你恩典够我用，是我只想要对你说，以你比任何人都爱我，痛苦从眼中流下，我知道你为我擦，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主耶稣，今天我对你活，所需要的力量你天天赐给我，说恩典够我用。主，我们奉你名一同祷告聚集。主，你说我们2、3个人奉你的名同心的祷告，你必要成全，你必要应验我们的祷告。主，每一次我们来到你面前，我们渴望你的同在。主，我们渴望能够亲近你。主，我们渴望能够看见你的宝座在这里。主，我们渴望你能够垂听我们的呼求，也试下你的心意，让我们明白。每一天我们需要的力量，求你天天加给我们。每一次我们赞美敬拜，求你就悦纳我们的敬拜。谢主，让我们知道你的心意，也能够按照你的心意来祈求。谢谢主，无论是在实体或是在线上，我们都能够彼此同心，一起来经历你那无限的恩典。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请坐。我们要一起来赞美我们的主。我们要赞美这位主是看顾我们的，这位主是透过我们认识他，让我们在困境当中，他没有离弃我们的 El Roi。我们看到在创世纪里面，夏甲他如何在他的生命当中遇见了困境。他成为一个奴隶，他在沙漠当中，就是透过他在困境当中遇见了这位看顾他的神。所以这个也是在圣经当中唯一一次这样的一个彰显，表示神如何看顾这个卑微的被人来赶除就是唾弃或者是说赶他离开的这位夏甲。夏甲的神，他他知道我们身体有多少的这样的一个细胞、头发，他知道我们的过去、现在和未来。所以，当你向这位 El Roi 这位神来祷告的时候，表示什么？弟兄姐妹，表示他知道你所有的一切，他也知道如何带领你走前面的道路，即使你是被
弃绝，或者是说被看轻。我们一起来读上帝的话，在创世纪的16章，我们从13节一起来看。来，夏甲就称那对他说话的耶和华为看顾人的神，因而说，在这里我也看见那看顾我的吗？所以这井名叫比尔拉海莱。这井正在加底斯和巴列中间。我们看看这里在提醒说，他在那种旷野或者是在沙漠当中，他遇见了神，没有水的时候，给他有看见水。我们要赞美他，是连麻雀、连野地的百合花，他都看过的这位神，何况是我们呢？他当然是看顾我们，他看为我们贵重，所以我们要来赞美他，因为他是信实的主，他能够垂听你我的祷告。我要邀请大家一起来赞美，就从这2个角度，我们一起来赞美说：主啊，你是看顾这些野地的百合花，或是天上的飞鸟，更何况我们是你所造的。我们不是你眼中的同人吗？是你所看重的吗？我们要赞美你，我们要赞美你，我们赞美，因为你的信实，你把你对这位神的认识用你的话语来赞美出来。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主啊，你自己用你的话语再次来启示我们，主啊，让我们更认识你，你是这一位创造天地，主啊，甚至连麻雀这么小的动物，何况是夏甲，主啊，虽然夏甲它是一个奴隶，但是它仍然是按照你形象所造的，主，因为你没有看人的身份，主啊，你看重的是主你所造的，你亲自所造的，主啊，当他在困苦，当他被别人唾弃的时候，主啊，在他这个困难可能做错事情的当中，主啊，他自满的当中，主啊，他看见他自己的需要，他看见他自己的匮乏的时候，主啊，你自己主动来走向他，主啊，因为你是看顾人的主，主，我们感谢你，主，谢谢你听我们有声无声的祷告，主啊，特别是在那困难当中的时候，主，我们发出的那种哀嚎，发出的那个祈求，主啊，甚至我们的那个放弃的声音，主你都听见，主啊，因为你是这位大有为的主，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你，谢谢主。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你更是创造那个微小的这个麻雀这么小，主啊，你也看顾，你也看顾那个，何况是人呢？主，我们从今天的经文，我们看到夏甲的出生是奴隶，甚至不是你所拣选的圣民，但是主，你仍然看顾他。主啊，你仍然将你的这个保守临到他，甚至于在他困苦当中，没有人爱护他，甚至弃绝他的时候，主，你主动来找他。主啊，你主动向他说，主，你要对他来负责。主，你要来看顾他，主啊，因为你是爱世上每一位的。主，我们谢谢你，你的爱从过去、现在到未来，人可能不知道我们的过去，但是主你知道，主你更知道现在我们的境况好像已经走投无路，但却是主你照顾我们，一直是照顾我们的印记，就是主啊，你就是我们的出路。主，我们感谢你，主你的照顾，主你的看顾是无所不在，即便我们误会你，我们以为你不在了，但是主你仍然在。你定义，主你用以马内利的主啊，你派天军天使圣灵在我们的当中，主你与我们同苦，跟我们同欢乐。主我们跟你一起同定十字架，我们也要跟你同复活。主，谢谢你，你一直都在，使我们的生命不管遇到什么样的境况，我们都可以很自在来面对，即便未来是不可知的，即便未来可能很多的困难，即便我们人是非常的软弱跟脆弱，但主，当我们跟你说，主我们没办法，只有唯有你是我们的唯一办法时，主，我们的脆弱就变成我们的力量，因为我们夸口的是我们的软弱。主啊，你来带领，
谢谢你的看顾，也带领我们挥越这些困难。主啊，因为你是爱我们的主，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我们要来特别是感恩，感谢上帝的带领或者是保护。我们要承认我们有软弱的地方。我们先来读这一段的经文，一起来。耶和华的使者在旷野舒尔路上的水泉旁遇见他，对他说：“撒来的使女夏甲，你从哪里来？要往哪里去？”夏甲说：“我从我的祖母撒来面前逃出来。”耶和华的使者对他说：“你回到你祖母那里，伏在她手下。”又说：“我必使你的后裔极其繁多，甚至不可胜数，并说：你如今怀孕要生一个儿子，可以给他起名叫以实玛利，因为耶和华听见了你的苦情。他为人必像野驴，他的手要攻打人，人的手也要攻打他。他必住在众弟兄的东边。”夏甲就称那对他说话的耶和华为看顾人的神，因而说：“在这里我也看见那看顾我的吗？”我们要感谢神哦，就在我们在患难困苦的当中，他及时的来帮助我们，也感谢神的细心的呵护。在旷野，在无水之地，他让他看见那个水泉，就是拯救他。我们要承认我们的软弱。夏甲为什么会逃离他的祖母呢？就是因为她后来怀孕了她的祖母撒来还没有怀孕，所以就怎样骄傲看不起她的祖母。所以弟兄姐妹，有时候我们无形当中有了，然后骄傲起来，看不起别人。我们要为着你曾经指责过神，好像离弃你，埋怨来认罪哦。我们为着不顾神过去他在我们生命当中所彰显的信实，我们都不看那些，忘记了，只有可能一件事情、两件事情没有成就，我们就埋怨神了。我们为这个来祷告，来求神来赦免我们。弟兄姐妹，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我们求神来，真的是在困苦当中感谢赞美他的帮助，他的及时的看守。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你是到如今都依然帮助我们的主。主啊，你是随时成为我们及时看顾我们的主。主啊，我们人没有办法360度，主啊，甚至没有办法，主啊，在这个宇宙当中，主啊，你是那个可以升到最高的地方，来回到你的面前。主，我们看到夏甲的这个过程，主啊，人的内心，主啊，就是有许多这个骄傲，主啊，我们有很多的自私力，主啊，我们在人生巅峰，或者是在迷失方向的时候，指引我们一条道路，因为你在我们软弱的时候，你依然赦免我们，让我们能够回到你的面前，能够降服在你的全能底下。我们为着我们的埋怨，为着我们骄傲，为着我们不信，为着我们软弱，离开神的道路，离开神的话语，我们恳求你来赦免，你来怜悯我们，你来赦免我们。主啊，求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在你面前呼求。只要我们愿意回转来归向你，主啊，你就愿意来接纳我们。谢谢。阿爸天父，你是看顾人的神。主啊，你应许亚伯拉罕，万人万族要因他得福。怎么知道就在这身边的一个人，却好像在这应许当中失落了，就好像夏甲的经历一样。主啊，很多的时候我们真的因着人的作为，
因着我们没有适当的使用我们的权柄，因着人自私的想法，不论是掌权的，或者是实行的，主，我们真的是要再次来到你的面前来悔改。主，你的应许是要使万族来得福。主啊，但我们很多的时候，常常就是那个使我们家中有失落的人的那个角色。主，我们更是要来到你的面前，转向你，因为你透过这段经文，让我们看见你是看顾人的神。即使人以为没有办法了，在人的制度上没有办法了，在人的想法上没有办法了，即使在这个社会的能力当中没有办法，但在主你里面永远有办法。你就是看顾夏甲的那位神，你就是他口中的 Elroi， 你就是即使在那患难中仍然能够应许赐福的主。当我们转向你的时候，主，我们就要来领受。主啊，真的是来到你的面前，向你献上感谢。因为每当想起你的恩典，每当想起你的怜悯，每当想起你的公义，主，我们就感到满足。主，我们更是要为人心的不满足，为人心的缺乏，为人心的那个没有主你而有的自私自利自义，主，我们要来到面前来祷告。主啊，借着祷告带领我们再一次的回转到你面前，带领我们再一次的定焦在主你的心意，而非我们自己的想法。主，谢谢你，圣灵亲自带领我们，不断的调整我们，让我们在各样的时候，我们在每一次的祷告当中，就要再次来经历你。主，我们就要为此献上感谢。主啊，我们就要再次的扬起我们的头，朝向你，转向你，跟随你。主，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与我们同在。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我们要为着我们的国家，我要为着我们所面对的这些疫情的困境来祷告。我们一起来读这一段的经文，在诗篇33篇，我们从13节一起来。耶和华从天上观看，他看见一切的世人，从他的居所往外查看地上一切的居民。他是那造成他们众人心的，留意他们一切作为的。耶和华的眼目看顾敬畏他的人和仰望他慈爱的人，要救他们的命脱离死亡，并使他们在饥荒中存活。我们要为着我们国家所面临的这一些的困境，不管是内政、外交，弟兄姐妹，特别是在最近中国变本加厉一天好几十架的这样的一个各样各式的军机在威胁我们、挑衅我们，甚至也要放话说2025年要攻打我们台湾就好像这段的经文，我们如何来呼求他在看顾我们，看顾那敬畏他的人。弟兄姐妹，我们特别为这样的事情来祷告。为了国家在危难当中，我们还在内斗来祷告，求神来怜悯，特别是面对疫情。虽然感谢主，我们今天还是本土是0的但是我们看见还是一直有这一些境外的这一些的确诊的。我们恳求神，让我们在整个医疗的这样的资源都能够足够，不管是透过外交，我们在 CPTPP 的过程当中，我们可以得到国际的澳元。恳求主来帮助我们，能够在整个这样的一个贸易组织的过程当中，是对我们有利的。我们恳求神，让他的平安代替我们所面对，不管是外力的这样的恐吓，或者是看不见的这些的病菌的这样的一个威胁。
我们也恳求神让整个执政团队有智慧面对这样的疫情，不久将来有一些的调整。我们恳求神来继续带领，特别是在整个医护的这样的体系当中，不管是设备或是这些资源都能够充足。我们也看到这一些的疫情所带来的经济上的冲击，很多的商家就关门。我们看到整个经济面临通膨的危机。我们恳求上帝在帮助我们，在整个这样经济的政策未来这5倍券的实施等等，这些都能够促进我们整个经济的活络。我们恳求神兴起更多他的子民，能够站在破口当中来守望，为这地的百姓，为执政掌权的有智慧来治理这个国家来祷告。弟兄姐妹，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我们为了这些的这样，我们开口求神来帮助我们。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主啊，你是台湾的主，主啊，你在面临这样的一个急难，面临这样的艰困，外交或者是内政彼此的这样的一个冲突，主，我们奉你名，我们恳求你让执政团队有智慧，让在野的真的是能够用好的仪式来监督。主，我们奉你名来捆绑一切这些阻挡或者是攻击我们主啊，不管是在外交内政，或者是在疫苗的政策、医疗，或者是来自中国的这些的恐吓威吓，我们恳求神你的怜悯，来怜悯他们的执政的掌权的。当然知道，唯有神你在掌权，没有办法用人的力量来控制。主啊，我们恳求你来帮助我们，能够在面对这样的一个社会的守望者，面对这样的一个缺乏的时候，面对这样疫情的时候，主啊，不管是看得见的、看不见的，就恳求神赐予我们智慧的力量，保守我们脱离这些的黑暗权势，脱离这些的用武力要恐吓、要威胁我们的，拯救台湾脱离这强权的手中。谢谢你，各位听我们的祷告，让我们真的是知道你在看顾台湾这块土地。主啊，谢谢你，各位听我们祷告，哈利路亚，赞美你。主啊，我们谢谢你，哈利路亚。主啊，全能看顾阮的爸上帝，你有应允讲，坚心倚靠你的，你要保守伊10分平安，因为伊倚靠你。主上帝，当全世界也佫陷落伫 COVID-19 病毒威胁的落网，包括阮的国家，不但内部有起起落落疫情，外面佫有对岸的军事扰乱，来造成侪担忧惊吓。虽然阮袂会完全明白这是什么因端，总是知，因为阮的软弱卑微，有时伫有意无意中间行做无合上帝的心意，背逆你的旨意。阮愿意伫你面前认罪悔改，求你赦免阮的罪过。公义的神引带阮持守真理的道路，无偏左右，通领受对你遐来真的平安。伫你的听内面，学习互相相听，因为伫听内面无惊吓，独独矫正的听赶出惊吓，因为惊吓就有刑罚。既然惊吓的伫听袂有矫正，阮若要因为国家外交的突破，累积各项功能的进步，疫苗甲医疗资源渐渐充足，来用力献上感恩。求主赏赐执政掌权的有教育的智慧，来面对变种病毒，找出防治甲治疗的办法，无互病毒四散传染。像是求你纪念防疫医疗人员的辛苦甲冒险，赏赐因健康的身心甲安全，有够的体力，也供应数量充足的医疗设备，效能不断的提升。另外，因为疫情所实施侪限制，
致使人民店家生活经济遭受冲击。求主帮助夫妻，会当找出好的出路。所有恳求圣神上帝垂庇阮，为晓伫扰乱的破口中热切守望祈祷，伫逐所在见证，信上帝的人有满满的平安，通互众人来羡慕上帝国的道理。阮也要搁一摆祈求，拜上帝伸出大权能的正手，来制止疫情，互人拢会当紧紧回归正常的生活。来圣神来摇动每一个人的心神，拢会晓谦卑来到上帝面前认罪悔改，重新出发，是照着上帝的旨意，顺从上帝的教示来行。阮安尼感恩恳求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为着教会，为着肢体来祷告。我们知道我们在特别是照顾这些孩子在生病的当中，我们会照顾他，甚至在半夜我们会看顾他。但是我们是人，还是会有疲累的时候。但是圣经里告诉我们说，这位神是不打盹的，他是24小时值夜班的哦。他是永远看顾着我们，不会错失每分每秒的。我们要看顾，透过神的看顾来帮助我们认识到他是看顾我们的身心灵的。所以那一些敬畏他的人，无论大小，主必赐福。因为他要帮助我们，特别是在透过患难困苦当中，让我们可能学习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生盼望。求神来帮助我们，让我们知道在面对这样困境、挑战、软弱的时候，是让我们能够更加来亲近他，更加来倚靠他。软弱疲乏的我们亲近倚靠，就使我们得力量，重新来恢复这样的一个属天的能力。弟兄姐妹，我们需要的是定睛在神的身上，让 Elroy 这位神看顾你是心里欢喜，而我们即便不知道当下的情况，我们所面对的是怎么一回事，但我们相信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的能够得益处，也能够在困苦当中操练我们对神的信心，对他的倚靠。所以我们要为着教会来祷告。面对整个全球这样的一个疫情，我们知道人的有限，我们也看到神透过他自己的作为恢复大自然的生机，也让人透过这样的疫情知道自己的软弱跟缺陷，也看见神大能的掌权。我们也看见神如何在教会，在整个降学当中帮助我们能够陆续恢复在小组的聚会、各样的训练、实体礼拜。我们看到最近也不用梅花座了哦，有慢慢的在开放。求神呢，让我们透过线上的一些的讲座，或者线上一些的训练装备，让我们知道都离不开传福音这个事工。我们恳求神在帮助我们，虽然选举的过后没有完全选出来，但我们相信神有他的心意，也能够在2022年我们的组织缺乏我们所拟定的各样的事工方向，还有整个这样的一个财务的编列，我们恳求上帝给我们有智慧来做这样的计划跟策略。恳求神也帮助我们，最近有陆续弟兄姐妹在施打第2剂，不管是什么样的疫苗，我们恳求神来帮助，让这些弟兄姐妹能够除去一些的副作用，让身心灵能够更加的健壮，也有这样的一个对病毒的抵抗力。我们也恳求神来帮助我们，在这疫情当中，婚姻家庭、亲子关系、孩子的就学、工作都可以有效能。特别为
这些毕业的年轻人，他们在他们前面的道路，恳求神来指引一条新的方向，也让他们清楚知道如何走在上帝恩典的道路。透过社区的这一些的事工，最重要就是使他们得着益处，得着喜悦，要来建立他们的德性，就是他们的信心。透过这样，让他们能够领受福音的真理。弟兄姐妹，我们特别要邀请大家为我们的陈道雄牧师来祷告。他有脑部的阻塞经过了2次的这样开刀，现在已经有退烧，但是我们恳求神让他脱离这一些的危险，也能够很快的顺利转到普通病房。在人不能，在神凡事都能。我们同心合意的祷告，也能够让他经历了神完全的医治，神的大能的医治。我要邀请大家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同声开口，为了我们教会，为了我们所做的，最重要就是让神的名，让福音能够广传，进入到人的心里面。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啊，感谢你，谢谢你看顾我们的主，主啊，在迦南进入长老这个信仰主啊，你自己来兴起我们，主啊，在过去56年当中，主啊，你怎么样让你的儿女们，主啊，在这里所经历的，他们领受主啊的话语，主啊，特别是陈道雄牧师在这里所建立的教会22年的当中，主啊，我们相信是因为你。最终就是要传福音，要把福音带到人的内心，用诸般的智慧把人引到上帝的面前。主啊，我们呼求你降下属天的能力，当推动这样的祷告的时候，主啊，你这样的一个父亲祷告的烈火就充满在你的教会，焚烧在每个家庭，主啊，兴起这些祷告的火，主啊，让我们同心合意来经历你的父亲的火要燃烧在我们教会，燃烧在我们的家庭。主，谢谢你，我们为着我们社区无论所做的教会的事工，就是为了要让人得着福音，也得着福音。主啊，谢谢你，让我们的肢体当中彼此来带祷。我们弟兄姐妹最近有很多要打第2剂的，求你来除去一切的这些副作用离开。主啊，让我们年轻人知道他走在神恩典道路，走在神命定的道路上面。主，谢谢你，谢谢你，我们要宣告，主啊，新一代的年轻人要被兴起来，走在主你所命定的道路。我也为着陈牧师来祷告，主啊，让他脱离死亡的权势，脱离这些的脑部的阻塞，主啊，让他能够顺畅，主啊，让他能够度过这些危险期，也能够经历主你医治的大能。主啊，谢谢我们将我们弟兄姐妹，特别是将陈牧师交在你的手中，宝血来，他真的洁净宝血来畅通他的脑血管。主啊，谢谢你，可以听我们同心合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门。人在困苦中需要的就是你。亲爱的天父，感谢你在疫情慢慢的趋缓的过程当中，主啊，求主你赐给我们信心，让我们有勇气踏出家门，来到教会参加主日，还有各种小组的聚会和训练，来成为基督您的精兵，让我们每个人都能够成为福音的出口。主啊，你也帮助我们，让我们在职场上仰望主您，在职场上的弟兄姐妹们都能够从神你那里得到智慧，让我们在职场上能够全力以赴的来荣神益主。主啊，你也帮助我们选出了执事和长老，让我们一起同工的来规划2020年的各项教会的事工，让这些事工产生更大的果效。主，你也帮助我们在
婚姻家庭和亲子的关系当中，不管孩子读书或家长的工作，都能够得到帮助，也互相的效力，也帮助我们在传播神你的福音的种子，能够让这些种子在世上的灵魂的神身上都能够深植在他们的心里面，让他们在这些还没有听到福音的人都能够有机会听到神你的福音，得到重生的机会。主，谢谢你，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这样祷告，奉靠主耶稣圣名求，阿们。阿们。弟兄姐妹们，一起来要宣告圣经神的应许，在他的话语里面，我们一起大声来宣告说：耶和华的眼目遍察全地，要显大能，帮助向他心存诚实的人。此后你必有征战的事。他必不叫你的脚摇动，保护你的必不打盹。保护你的是耶和华，耶和华在你右边应庇你。白日太阳必不伤你，夜间月亮必不害你。耶和华要保护你，免受一切的灾害。他要保护你的性命，你出你入。耶和华要保护你，从今时直到永远。弟兄姐妹，我们看见神的应许宣告，特别是最后一句，我们再来宣告一遍。来，你出你入，耶和华要保护你，从今时直到永远。我们一起站立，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回应耶和华要在我们当中行奇妙的事，行大事。天使火光照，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在干旱之处使水流成河，我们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是真大能。弟兄姐妹们，一起用信心来宣告说：这奇妙的事就在我们当中来发生。来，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命令狂风止息，那波浪就平静。耶和华张开双手，我们就得到主。我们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欢呼。我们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依靠神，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拍手将荣耀归给我们神。我们依靠神就能够施展大能。当我们歌颂赞美他，述说他的作为，神的全能、神的大能就必在我们当中来施行。主，谢谢你，我们宣告你的大能在我们当中要行奇妙的事。主，我们宣告，当我们同心合一的祷告，
你大能的拯救，你大能的医治，你大能的带领，让我们走在神你恩典的道路上面。主啊，让这些在病痛患难当中的人，他们能够仰望你，大大渴望来呼求你的时候，主啊，你医治的大能就与他们同在。我们特别将这些弟兄姐妹在患难当中仰望你，交在你的手中。愿你在他们生命当中，让他们看见你是行奇妙大事的神。谢谢主，今天晚上的敬拜，你悦纳我们的敬拜。今天晚上我们的呼求，求你垂听。今天晚上我们来到你面前，思想你的话语的，让那个话语成为我们的力量，成为我们的大能。谢谢主，垂听我们同心合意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请坐，愿上帝的平安与你们同在。